我在想，我做错了什么？一个中年人用了大半辈子，为自己的家和国家努力，为什么今天在他们口中，我成了坏人？他们从不说韩国光用我们没有的贸易优惠就可以打败我们，他们却说我去对岸打拼的朋友是出卖国家。他们还跟我的孩子说，我们从小被洗脑，说我们的国家早已不存在。他们禁止我说正义2个字，因为正义是他们专属，法庭正义是他们的，居住正义是他们的，经济正义是他们的，我的正义什么都不是。在别的国家，我明明是社会的支柱，为什么在自己的国家，我什么都不是？此时此刻，我想念我的上一代和下一代。我没有做错什么，谁制造仇恨，谁才是坏人。我会去投票，投给我坚信的价值与国家。